这一觉醒来，属蛇的人天都要塌了。原来12生肖中根本没有蛇。湖南潍山的古墓中出土了一幅12生肖图，竟然是有猫没有蛇。难道属蛇的人以前都是属猫吗？起因是2006年，湖南大学的胡彬彬教授在新化县潍山进行田野调查时在一片竹木杂生的丛林中发现了一座古墓。从规格上来看，这座古墓的年代非常的久远。当考古队员进入古墓一画，被眼前的一幕所震惊了。墓室内的文物早已经被盗墓贼洗劫一空，只剩下一些田螺壳、河蚌壳、玻璃碎渣和附近村民抛弃的垃圾，甚至就连可以证明墓主人身份信息的墓志铭碑都被当地修水库的工人拿去烧了社会。庆幸的是经过仔细的清理，考古队员在墓室的墙壁上发现了一幅精美的壁画。然而当他们近距离观察这幅图案的时候竟然被吓得是当场瘫软在地，竟然全是兽面人身的画像，就连从事30多年的考古专家都没有见过如此诡异的画面于是紧急叫停了此次发掘。此次有关古墓的消息被全面封锁。19年之后，也就是2025年的1月3日，有关这座古墓的新发现迅速霸榜了各大平台。原来专家们奇迹地修复了这些兽面的人身形象，而这些画像的真身对应的刚好是12生肖图。诡异的是，在这个12生肖内竟然没有蛇的属相，取而代之的却是猫。其余的11位生肖动物与现代则相同。巧合的是，今年刚好是蛇年，蛇没了，难道今年要变成猫年吗？随后有不少网友开始质疑这到底是哪个朝代的12生肖？难道在古代的时候12生肖根本没有蛇吗？我们如今使用的12生肖其实是被人篡改过吗？为了解开这一谜底专家们对壁画的风格和出土的文物进行了更深入的研究考证，最终专家初步判定这座古墓属于晚唐5代时期的古墓，距今已经有1300多年的历史了。可让人不解的是，12生肖早在先秦时期就已经有了比较完整的生肖系统，甚至最早记载与现在相同的12生肖的传世文献，最早可以追溯到东汉王充的《衡论》。按常理来说，唐代时期的对12生肖的运用应该是比较完善了，为什么蛇会被猫取代呢？这也许和猫捉老鼠有关。原来在中国古代的农业社会，猫是有一定地位的，因为它是公认的护粮大功臣而且是捕蛇的高手，被视为守护神。反观蛇呢，无论从形象还是从习性来说，都被认为是不祥之物。文化层面呢，有关蛇的成语也多含贬义，如蛇蝎心肠、佛口蛇心、蛇形鼠窜等等。民间常把属蛇称为属小龙，所以壁画中猫取代蛇似乎是有迹可循的。不过属蛇的朋友不要慌现在的12生肖早已经板上钉钉了，猫年再无上位可能。况且这古墓年代久远，信息有限，想要找到答案还得靠考古专家们继续努力才行话说你心中是想属蛇呢，还是想属猫呢？比起猫和蛇，其实我更好奇的属相是龙。龙真的存在过吗？如果龙不存在，那么为什么12生肖中会用这样一个虚构的动物呢？这个12生肖的来历究竟又是什么？排名是怎么划分的呢？你有没有这样一个疑问：12生肖中其他的动物都是真实存在的，只有龙是虚构的。那么龙是否是以前存在过的物种，现如今又消失了呢？如果龙真的不存在，那为什么会出现在12生肖里面呢？这12生肖的来历又是什么？它们的排名又如何划分？说到龙，我们先来看一张照片，这是历史上唯一一次和龙有关的真实记载，它就是发生在1934年震惊全国的营口坠龙事件。相传当时亲眼目睹的人有几十万人，当天到底发生了什么？让我们回到1934年8月7日的那天中午，地点是辽宁省营口市辽河入口北岸。当时正在田里干活的农民突然被一阵大风吹得睁不开眼睛，当他们抬头望向天空时竟然发现一条看起来很像龙的生物在天上是飞来飞去。不一会儿的功夫它竟然用巨大的身体撞毁了好几栋房子和几十艘渔船，导致了多人伤亡。诡异的是几天之后，这条龙的尸体竟然出现在了营口城外。由于当时天气炎热，再加上那个地方离人住的地方特别远，所以大家闻到臭味的时候那条龙就只剩下骨头了。很快龙骨的事情就传开了，附近的村民全部来到了这里。单看这张照片就能看出当时是多热闹。很快盛京日报也用头版头条刊登了这条震惊的消息。尽管当时照片技术很差这张照片还是能清晰地看清这是一条龙的轮廓。遗憾的是由于当时正处于抗日战争时期，营口坠龙事件很快就消失在人们的视野中。直到2004年走进科学节目组再次报道了营口坠龙事件，才为我们解开了真相。
原来当年目击者之一的孙正仁老人，由于太过好奇，就自己偷偷的保留了5块龙骨，如今主动上交了有关部门。经过对这5块骸骨的鉴定，专家们一致认为这是史前第4纪野马的化石。可马为什么会有这么多触角呢？更不可能会有10几米长的蛇形骨骸呀。这样的解释显然是解释不通的。之后的几年里有关目击龙的事件越来越多，但是龙是否真的存在，至今都没有得到科学的验证。如果龙不存在，为什么这么多人亲眼目睹过龙？如果龙不存在，为什么我们的12生肖里有它的存在呢？我能想到的可能就是龙在中国传统文化中是重要的神兽，代表着尊贵、力量和智慧。虽然龙在现实生活中并不存在，但它是中国古人根据多种动物的特征想象出来的神兽。在古代，龙被视为掌控天气、带来雨水的神物，对农业社会非常重要。龙的形象出现在许多的传说和神话中，比如龙王、龙女，因此将龙加入到12生肖中，不仅是因为它象征着吉祥和力量，还因为龙的形象早已经根深蒂固在我们的文化记忆中。而有关12生肖的起源其实和动物的崇拜有关。在古代的生产力水平很低的时候猪、牛、羊等牲畜和农业活动的关系十分的密切，古人对动物的崇拜也随之而生。根据湖北云梦睡虎地出土的秦简，我们得知12生肖其实是12地支形象化的代表，即子鼠、丑牛、寅虎、卯兔、辰龙、巳蛇、午马、未羊、申猴、丑鸡、戊狗、亥猪。所以12生肖的排列顺序由此而来。12生肖不仅用于纪年，相传在古代的民间，人们还会根据生肖来解析一个人的性格特征和命运走势。例如属鼠的人通常会被认为是聪明机智、善于应变；属牛的人则是勤劳踏实、稳定可靠。这样的性格标签虽然不能一概而论，但在一定程度上也帮助我们更加全面地了解自己。生肖也会被用作婚嫁配娶的重要参考因素。根据传统的生肖配对观念，有些生肖的组合被认为是天作之合，预示着婚姻美满；有些生肖则被视为是相冲相克，不宜结合。虽然现代社会对此观念逐渐减淡，但是在一些地区和家庭中生肖配对仍被视为一种文化的传统和心理慰藉。好了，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